看这些人正在对桑树干什么？桑树因其坚韧和柔韧性广受青睐，树干上部藏有天然分叉，所以工人师傅要用它来制作干草擦。都21世纪了，为什么还用这种原始的农具？因为木擦相比金属擦，在处理棉花或干草等易燃物时更安全，不会因摩擦产生火花，因此现在仍被广泛使用。选定树木后，他们将其砍下带回，修剪多余的枝叶并塑形，接着加热木材以软化枝条，去除粗糙的树皮，同时用工具调整分叉角度，使其逐步形成理想的形状。经过干燥和定型，一把坚固耐用的干草擦便制作完成。